走在街头，却突然来个利落后翻，轻松落地，路人眼见立刻拜师学艺。短短五十秒内，透过分解动作，让人从零基础到学会 tricky 招式，齐宣成为台湾史上第一个破千万订阅的 YouTuber。单支短影音观看次数更是高达5亿次。轻盈跳跃，单脚后翻，在空中360度旋转，身体带伤依旧完美展示高难度动作脚刀转体。短影片的广告收益是不高的，它虽然不高，可以过比较好一点的生活，然后去支持我的梦想。跃升千万 YouTuber 的吴奇轩，让台湾人看见这项运动，成功打败频道订阅数这群人356万，以及阿神314万。爆红靠的不是运气，行销专家分析，掌握三个元素：短影音的选取搭配得当，展现专业，还有小小学员配合，标题不受中文字，大多使用英文。针对有兴趣学习，例如说可能从武术表演，再加上所谓的一些韵律的这种学员，他的受众是非常精准的。技巧性掌握短影音趋势，从抖音发迹，如今 YouTube 频道破千万，成为了排行榜新霸主。记者张若慈、郭伟轩，台北采访报道。我是徐国豪，在中视新闻首次坐上主播台，体会到播报新闻所需要的稳健台风，以及掌握突发即时新闻的随机应变，为观众播报最及时的新闻，就是展现专业的时刻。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